可以再相处相处，再做决定，但是委婉的拒绝等于没机会，开放式的结局等于有机会，但不是现在，但不是现在。来嘛，先碰一下，来来来 ，Cheers， Cheers， Cheers， 也是欢迎十七，哇哇，太赞了这个，哦哇，赞！今天我对一鸣真的是一个大大的敬佩，太厉害了，真的有。就即使是本里，我也是，应该是没有这个勇气能讲出来这种话的。他是真的玩到那个本里面去了，就带到那个角色里面去了。我倒觉得是西西推的。西西推的，对，他问了一句，他说你是本里还是外面？不是，所以你这是剧本吗？剧本里的话吗？然后其实应该大家都默认是本里吧，但是既然你问了这样的话，就给了他一个另外的一条 plan B。难道你能只讲本里吗？我觉得是我的话，我可能会犹豫一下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讲，但是他真的就直接说。真的牛。你还记得说什么吗？能复述一下吗？就是原话哈，就是本外嘛，本外就是可以交往试试看。我其实还挺喜欢他的，如果他也有同样的感觉的话，就交往试试吧，交往试试吧。他绝对没出来，他那个时候，我都看眼睛，我都能知道。而且我当时之前发言的时候，我真的是哽咽了两次，是吧？我是觉得，就是你当下想的想法嘛，就直接表达出来就行。对，就那一刻的想法，直接说出来就行。那你现在对张宁啥想法？本来我想的就是大家都接触看了之后再决定。嗯，前几天本来就是应该都接触看了，不然的话不是很了解别人的话，我也没有办法做什么决定吧。但我觉得他是还挺好的，所以说就也不排斥。嗯，就是不排斥他。对，有好感，但是没那么夸张，没那么夸张。那你其实还挺会圆话的，台上也没让他尴尬。这个是是吧？挺，我觉得挺好的。对，像我现实生活中里有的时候会碰到一些事儿，比如说你是委婉的拒绝，或者说是一个开放式的一个回应。那开放式是确实是留有余地了，我还想继续的。我觉得可以再相处相处，再做决定，但是委婉的拒绝等于没机会，开放式的结局等于有机会，但不是现在，但不是现在。